锵锵三人行，咱们这趟啊，这个因为奥运来了伦敦啊，但是真是好福气，对吧？有小田儿和我们在一起，没有。小田儿可以领着咱们啊，逛遍伦敦的很多这个文理，吃喝玩乐。对，你知道他的前世不是前世？哎呦，你知道他的经历吗？他在剑桥读书五年，是吧？我没有，在英国生活五年。对。哦，那其中在剑桥是读的教育。对。对不对？对。哎，剑桥有生活一年，然后留下来有做助教什么的，半年差不多。你想，同样嘛，我们头一天来伦敦，对吧？我们就工作，人家头一天来伦敦，晚上在酒吧就醉着回来了。你想，那不是、啊、我来伦敦，这一次来伦敦第一天是一直在糊那个窗户纸。因为伦敦它这里一到了夏天就是这样子，白天时间太长了，嗯，对吧？早上凌晨3点钟开始鸟叫，天亮。我以前在这里写论文的时候，我算过晚上11点啊，天开始黑，然后写到3点，哇，天亮了。哎，那你喜欢伦敦吗？我很喜欢伦敦的。应该这样讲，我以前在剑桥生活的时候，你知道，就是我那个时候偶尔来一趟伦敦，一来就想走，我实在是忍受不了这里的脏，这个脏乱差。脏吗？我感觉很脏。哎，你现在是赶上这个奥运，不是？对，这是一个。还有就是你现在是赶上奥运了，平时真的比现在脏，真的是这样子。对，而且这个奥运他们也有面子工程啊。对，会有，就是他们会，因为这里的人力很贵的，你知道吗？就像北京那种大早上的啊，3、4点钟有这种环卫工人啊，在这里是不能够想象的，不可能。而且它这儿分区的，对，我上次来伦敦去过，你像咱们当然是住富人区了，西区。我跟你说，它有那个比较那个脏的，真是也是很脏的，很可怕，对，很可怕啊。而且它那个什么还有两个原因，一个呢是它这里这个防那个恐怖袭击，很多地方没有垃圾桶，你找不到垃圾桶的，因为有些恐怖分子他就是把那个炸弹呢往那个垃圾桶里边放。哦，所以说呢，就因为反恐，垃圾桶没有了。对，自从那次什么七七爆炸事件以后啊，就撤了很大一批这个垃圾桶，所以没办法，人家拿着那些东西，有的时候我都那个没办法，逼着我做坏事儿。一个东西你拿着那个纸盒子，走了几百米，找不着地方扔，那怎么办？悄悄的给它塞在什么地方？其实我喜欢这个伦敦的脏，你知道吗？就像我喜欢纽约的脏。哎，我有一个很可能很土鳖的看法哈、啊，我老觉得一个城市啊，它应该有保留的，有一个脏的部分，有个黑暗的部分，我会觉得这个城市水至清无鱼的够丰富。你见过伦敦地铁站的老鼠吗？哎呦，我吓过。哎呦天哪！是吗？对啊，我都有见过。然后我当时就想到说，那个老鼠最怕女人的尖叫。我以前在书上看到的，我就很想叫，我想把它叫死。但是我书上会教这个。对啊，他有讲过。然后我怕把那个警察叫来，没有叫。我看写这书的人是老鼠他亲戚，是吧？伦敦的地铁很脏吗？还好啦，很脏。你这次跟纽约比就好很多了。可能是对。不过伦敦的地铁要知道是什么，鸦片战争的时候就有了，多少年了？哦。对啊。所以你说伦敦是个什么样的地方？我的很多朋友啊，的有钱人呢，说不让孩子去纽约，或者说他们孩子就是去了纽约啊，都要改地方，说我要去伦敦。哎，好多这个80后的留学生啊，他就喜欢伦敦这个味道。对，哎，我就想说，我以前是在这个剑桥生活的时候，我一来伦敦我就不适应，我就想跑。可是呢，我后来工作了，我来伦敦了，我就爱上这个城市了。那又为什么爱了？哎，我记得我以前看到一个这个就蛮八卦的啊，他把这个世界上的几个主要城市和星座来配对。你知道伦敦是什么星座吗？看你猜得到吗？伦敦是什么？哎，伦敦是什么？你先想，我知道你是狮子座。你先想想，狮子座像哪一个城市？巴黎了，是吗？狮子座对，处女座呢？处女座哪里？处女座，你觉得呢？洁癖，新加坡了。对，很像。对，我其他的都忘了，说真的。但我记得伦敦。双子座。双子座。哎呦。就我的星座。你呀、啊。对。天哪。双子座就聪明啊。对，没有，它双面性啊，就是伦敦一方面它非常的保守，对吧？哦、也是非常的古典。天秤座聪明是不是、啊？天秤座很完美主义，对。
他们说你要碰见双子座的女孩你可撒腿就跑啊，你知道吗？真爱生命远离双子。对对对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很难搞的双子座的女孩？你要搞什么？双重，他双重人格，你知道吗？蒋雯丽就是双啊，不，没有，我不是说他不好。咱们再说伦敦好吧？对，说伦敦。对，说他的这个双重性，对，就是一方面就是很古典，对不对？你看他的这些建筑啊什么的，然后你会看他这个西敏寺教堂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听到一个很动人的故事，我可以在这里讲。好好好，他那个西敏寺教堂旁边有个威斯敏斯特大厅，现在就是开一些会议啊什么的。然后呢，那个大厅也在那里都已经有差不多700多年了。然后呢，突然有一天他就发现那个横梁就断了，那些工作人员，那他们怎么办呢？一种橡木，所以说他们要去找和这个一样的这个橡木。但当时建这个大厅的是几百年前了，对不对？那片森林什么的肯定也不见了。但是他们说那反正就试一试吧，抱着这个心态，然后他们就开始找，哎，就找到当时提供这些树木的那个家族，当时是一个贵族。然后那个家族呢，现在他们就联系到了，现在那个 Sussex 一个地方早就没落了，也不是贵族。然后那个人反正在一个什么公司打工吧，就找到他。他就抱出家里的一个家谱，就拿出来看，就有笔记说他爷爷的爷爷的爸爸就说过，我们家在哪儿哪儿哪儿还保留了一片树林，那个树林是为那个威斯敏斯特大厅保留的。他们就计算着多少年以后那个大厅的那个项目可能需要换，说所以说那一片树林无论如何你们要把它留下来。哎呦天哪，人家是产权700年。不是，而且我感觉这个故事里边啊，说出了很多这个英国人的这个调调。是，你看这种计划性，这种这个远见性，对，这种理性，还有这种轴啊，这种哈，是这种较劲呢、啊，就是很多东西，在里面，而且还有他的这种。古老的这种家族意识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这种，我觉得也是一种责任心啊。而且就是说，你觉得伦敦的这个城市的性格跟整个英国人的这个特性符合吗？还是说是个特例？有一种说法说，英国人不会觉得自己是欧洲人，伦敦人也不会觉得自己是英国人，他们会说自己是英格兰人。啊，然后我们是伦敦人，他们就跟苏格兰人、哎、跟爱尔兰人区别分开了，还有威尔士，他不一样。对，所以呢，就是说，你指的就是说英格兰人、啊，这块地方的人，你说他有没有一个民族性或者有一个特点？人类学家说像是有的，这个有的啊，但是他很难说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很有意思。比方说啊，他跟美国人截然不同，他们也瞧不上美国人。好比说你看我最近看这本书我觉得挺有意思，叫这个 Watching the English， 就瞧这些英国佬，一个英国的人类学家他写的、他说这个、他好比说聊天啊，你就拿捏英国人的心里那股劲儿，就是一个什么劲儿呢？磨磨唧唧，又是有点拘谨，又是都有点这个严守隐私，又是比方说啊，一个美国人就是说，哎，你好吧，我叫徐子东，你叫什么名字？这不是很自然吗？英国人啊，你碰见他，你别直接跟他说你叫什么名字，因为你说你叫什么名字，他就觉得我也马上要告诉你的叫什么名字，而且咱们没到这份上，你怎么就给我说问名字呢？最好你先聊个别的，聊到最后要走的时候，假装啊。像刚刚偶然想起来，对 对，哎呀，很高兴跟你聊天。哦，对了，我叫邓文涛。这还得处理得很自然，不显得不把这个问名字这事儿当成个重要的事儿。你像他这种劲头，哎，所以你看，今天给咱化妆的那个人啊，也是咱们中国去的。去的他就说中国来的。中国，嗨，咱现在分不清了，崇洋媚外了。换过来。他就说他要回中国。为什么呢？他说我觉得也跟你一样。他说来的时候我很喜欢。可是呢，最终我觉得待不长。那为什么待不长呢？他说这儿的人呢，他心里啊还是排斥你。是吗？我觉得这个是不是啊？这个咱们广告之后让小田解答一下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饮酒韵古法，配桃花春曲，采无极之水，
最远久精华，年份远江，与景共久。革新科技就在格力，格力变频技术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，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。一赫兹好变频，格力掌握核心科技。2012中华小姐环球大赛指定橄榄油，地中海欧丽薇兰特级初榨橄榄油。哎，你说跟天气有关系吗？就说这个英格兰人啊，他这个灵魂深处啊，是不是阴冷的？我觉得灵魂深处是什么的，我会觉得是广袤的，因为我会觉得这个民族性格的话，毕竟它是一个这个海洋国家，对吧？以前的这个 Anglo-Saxon， 好，再加上后来的这个罗马人入侵啊，还有包括以前的这些维京人啊，什么都是蛮野蛮的民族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是很勇于去挑战的，也很能够去接受挑战的，还是很勇猛的。但是呢，再加上这样的这个天气状况又很阴冷，对吧？然后再加上以前的这个条件也不是很好，所以说又喜欢喝酒，所以说呢，就造就了他们性格里边的话呢，我会觉得是什么呢？也是多重的。就外面好像你看他把自己裹得很严，像他们穿着那个风衣一样，对不对？紧紧的黑色的啊，这样子系统的。但是呢，实际上他们内心里边，我觉得是有那种创新精神、勇于挑战的精神。但是再往深处说，灵魂深处到底是阴冷的还是热情的，我也不好说。他们英国人仔细想想是很强的，嗯，骨子里是很强的这个民族。那么小地方，对不对？那么小地方，表面上呢就是绅士，就很骄傲的，他表面的特征就是很骄傲的，嗯，他的显出来的绅士风度，其实他对你越礼貌，你就心里老在怀疑他看不起你。对，他对你的那种过分的客气，过分的，他的好处是守时，理性，什么东西条理很清楚，冷的地方都这样，北欧，德国都这样。你看他们最发达的是哲学、音乐、做生意，这些都是逻辑思维的东西。但你看他不出画家。吃的东西做不好，对，所以我有艺术不怎么样。我有一个画家朋友就讲，就是说一般不出画家的地方吧，这个他的菜都不好。说你看，这个有意思啊，这个有意思。英国菜不行，那英国没出什么画家，确实啊，就一个透纳嘛，就很。然后你看画家大部分出在法国，出在意大利，对，对不对？雕塑那些地方吃的东西也好吃，法国菜、意大利菜，对不对？可是他们就不大守时，有一种对美的追求，他们也不大，也不大显示那个风度。但是英国人玩的酷。你知道吧？英国人呢，就是你像那个这个像当年维多利亚时期，偷偷的玩那个 SM 的这种啊，就是英国人玩的很呐、啊。而且这个我们研究。我跟你说啊，就是像英国的这个，比如说现在的这个酒吧文化呀、啊，很多时候是就说是当年英国的这个什么。loft 里边，就像当年英国的这个 DJ 打碟的这个音乐呀、啊，是重镇的，是有名的。包括你看这个伟大的摇滚乐队，这种 Beatles， 还有那个平克·弗洛伊德 Pink Floyd， 对吧？都是这个英国的，就英国人就有一种，对，所以说就是我讲那种创新精神，对不对？很多东西，比如说规则，哎，它一方面他们是非常的严谨，一丝不苟。多少的这个运动啊，比如说这次这个奥运会。来英国，他们就说让运动回到他的故乡。他为什么这样说？绝大部分的这个运动规则是英国制定的。哎，是制定规则的、对。哎，但是你觉得，就是像这个外乡人啊，啊就像咱们这个化妆师说的一样，他是不是很难跟英国人，就英国人很难真的接纳外来的人呢、啊？其实看怎么样讲，你看这个像英国的家庭，哎，他们那个就是跟国外的人通婚的也很多啊。但是很有意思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有一个朋友是中国女孩，她跟一个英国人，就是纯粹的英国人啊，不是英国华人啊，他们结婚了，然后呢，他们俩小两口住在一起，然后他们如果要回去看公公婆婆的话，你知道吗？发邮件，要 make appointments， 要预约啊，给公公婆婆对，亲爱的爸爸妈妈，我们这个周末想来看望你们，你们有时间吗？
好，他爸爸妈妈就说，亲爱的谁谁谁，我们这个星期六下午2点到4点有空，因为4点到6点你姐姐会来看我们，所以说你们就2点来4点走。就是这样。所以说我觉得他可能也不是完全的就是排斥外来人，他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因为你自己不是那样的一种性格和那种文化背景，所以说自己不能够去接受，就感觉自己被排斥，是不是有这种？从你女孩子的角度来讲，你觉得你比较接受英国人这些小伙子的这种男人的那种风度呢，还是法国人、意大利人的那种男的？你会觉得？你说这个，我先插一下哈，就是他给我讲过一故事，实际就说英国人呢，要不说他还是怎么说呢？拘谨的还是什么？他说他原来上学的时候也有这英国小伙子，也不叫追他吧，就是约女孩子喝杯咖啡什么的哈。但是你知道吧，他实际上他不知道怎么跟你开聊，于是他的一个行为就是自己先咚咚咚喝酒，先把自个儿灌醉了，酒壮怂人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很多时候就英国人要是放不开，比如说让他上唱个歌，放不开的时候哈，英国人就是说，哎呀，我还没喝够，等我喝够了再来。对对对，是吧？他实际这个酒文化在英国真是不得。我跟你说，对于他们来说，我觉着我有时候挺能理解的，就是压抑，压抑跟人打交道实际是存在障碍的，就是尤其是敞开了，对，是存在障碍的。嗯，同时他是举世闻名的呀。严守隐私的这么一个国家，我怎么听来听去越来越觉得日本人像英国人，没错，中国人喜欢法国人，有一点。我就是今天跟他聊，我都想说这个事儿，因为我就看人家书啊，我就发现他说英国人聊天啊有很多潜规则。嗯，英格兰人啊，这指的是英格兰人。比如说一个潜规则什么呢？自贬。嗯，比如说俩女的在一块儿说哈，说哎呀，我觉得你的发型真漂亮。你啊并不在于你是真漂亮还是假漂亮，但是你要是真的英格兰妇女呢，你一定得说哪儿啊，我的头发很干的，哎呀，还是你的这个项链漂亮，你的也不错。就是双方就进入一个游戏，你知道吧，这个游戏就是相互的贬低自己，夸耀别人，甚至变成了一个技巧，你知道吧。哎，我后来我就想起日本人，日本人他也有点这个咚咚咚咚啊，就变成这么一个。但是英格兰男人又不同，英格兰男人之间的聊天呢是用另一种方式，所以这个就更微妙。嗯，说英格兰男人聊天是什么呢？我的比你的强，跟女的不同。说我的比你的，比如说你喜欢网球啊，哎，我喜欢高尔夫球，我的高尔夫球啊比你的网球好，这个你一定就得说呀，我的网球又比高尔夫球好，我的乒乓球比你好。哎，没错，你怎么不说我的飞机场？可是你知道吗？这个劲儿啊，就是说，谁都不能急。嗯，对 对, 对，他要一定有轻描淡写的，是像一个幽默的，在互相戏谑的说我的好，我的好，这是一个 game， 是个语言的游戏。你要说像咱们有些中国人家，这真急了，火了。那叫没教育，就没修养，对对对对，你知道吧？哎，最后大家还是嘻嘻哈哈的聊着就告别了。说这英国的男人，他就这是不是？我不知道，我这书里看了。我觉得还好吧，因为我接触的这个英国人可能是年轻人比较多，而且的话呢，我也很少有机会听两个英国男人怎么聊天。你主要就是那个约你出来，然后当面怼酒吧，没有，没有，一对一对付的。那我当时，哎，那也不是，我当时觉得很好笑，我就跟我的这些中国的女孩朋友就讲了，我说啊，他好有意思啊，自己给自己灌酒。而且我遇到的也是这样子，我后来发现这不是个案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就是这样子。而且英国人他们真的很喜欢喝酒，就比如说像我们这个学院里边组织学生吃饭啊什么的，哎，学院都要给你倒酒的。而且你是学生，是大学生的时候，他们教你怎么喝酒。没错，这是一种文化，教你以后去社交。是不是交朋友是意大利好，嫁老公还是英国人靠谱，是不是这样？哎，意大利人是真的不能嫁。是吗？很花的，而且没有，我听人讲的，而且意大利人他们太喜欢妈妈了。啊，嗯，对对对，哦，你不喜欢婆婆，不能真正的得到男人的心，太黏了。就在欧洲，意大利人他们是有这样的这个口碑的。哦，哎，意大利妈妈，那你比得上中国某些人一找对象说有车有房，父母双亡，这是，啊，这是什么条件？太狠了，太邪恶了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
千年酿造工艺，历经天宝洞藏，红花国色，酱香典范，红花郎。真正的宠爱能让你的心彻底迷醉，舌尖弥漫诱惑的滋味，深于心的无上宠爱。地中海欧丽薇兰特级初榨橄榄油 Olive Oil。 你看好像就是说这个英国人比美国人呢、皮儿厚，我说的不是脸皮厚啊，我就以为是就是他这个皮儿厚、哎，而且我还有一个就是说啊，在这儿啊都是这个隐着的，就不是很明显。比方说啊，我们这么初来乍到啊，我完全想象不到，像他包括周轶君在伦敦待的久，我问他们要谈什么话题啊，这俩人都共同的提到一个阶级，说谈谈阶级。英国人处理阶级关系处理的，哎，你看。他们上次我来伦敦也是他们本地人告诉我说，你知道伦敦一个城市有四个口音，嗯，四个口音，一个城市里四个口音，四个口音就是四种地位。今天还是吗？东部的口音听得出来吗？会啊会啊，像我住在西区，然后我去那个暴乱的地方啊，我就听哇他们说的什么呀，就听不懂一样啊。对啊，哎，这儿是有什么，这上流社会是什么样啊？上流社会，我说真的我们不太容易看得见。上流社会没约过你在这里啊、很遗憾还没有要约我的话我不在这儿做节目了好吗？没有，在这里的话你在大街上经常能看到，比如说那种加长林肯啊，这种豪华的这个劳斯莱斯，对吧，宾利这些车。然后其实真正坐在那里边的不一定是上流社会，是什么呢？他那个车会出租的，一到周末很多人就租着那个车去 party 去了。哦，经常到了星期五星期六的晚上，哇，那个加长林肯里边坐了一堆的美女，实际上可能就是这里的一个富二代哈、哎，他就租一个车然后带着女孩去玩，是富二代是吧？完全有可能，完全有可能。真正这里的上层阶级他们怎么玩你看不见的，人家一到周末坐着私人飞机就到那个乡村去了，就很近的。比如说像那个什么默多克他的那个爱将啊，那个 Brooks 就是那个西门国际的那个总裁，就因为那个窃听丑闻刚刚辞职的那个被解雇的那个，他以前就是这样子啊，坐着飞机那个去搭上那个卡梅伦，把首相带着，然后就到那个乡村去了，去打猎。人家，你怎么看得见？他们这儿不同阶层的人见面，是不是像动物一样，就闻闻味儿就知道了？然后，就是他们是怎么，表面上是怎么个态度？我觉得，因为毕竟我也不是英国人，然后，但我完全是作为一个这个旁观者啊，我会觉得其实真的很容易看出来。比如说凯特王妃，对吧？嫁入皇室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不太符合他们。对，现在他们一家人在站在一起的话，就会觉得格格不入。那个东西从骨子里出来的一些，比如说一些小动作呀，包括一些有的时候啊，不知道是不是我这个过度敏感，我觉得他一些眼神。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》。